太困了，粉丝们。出来干啥？相信大家也知道，很饿。你们起来了，咳嗽还是咳嗽，气色你们看是不是好一点？我也不知道，咳嗽很难过来的。转眼间马上又到中午了，11点多了，可真不困哦，睡不醒似的。现在转眼间来到中午1点多了，肚子饿坏了，赶紧买2个馒头去。回到房间了，现在2个馒头，实力见底了，粉丝老铁们，吃馒头掰一块吃一口，要细嚼慢咽还行。粉丝老铁们，你们说是不是呢？真香，麦香味儿挺足的，是不是粉丝老铁们？你看我离得远了都嫌瘦，我离得近了肯定嫌胖了，是不是？做饭最近感冒了，特别困，咳嗽还是一直没好，一咳嗽肚子有点不舒服，不知道你们有没有这种症状？反正有些人也有。给大家说一下，河南老铁他也上嗓子了。我说他感冒了，他说上火，我就是上嗓子了，我都没怎么跟他见过面。这几天不是我传染的，我避免传染给别人的。一般人太多的地方我不去的，是不是？这么困，打哈哈，跟睡不醒一样的。大家说感冒药，马上要吃完了，真的是扛不住了。咳嗽很难过来的咳嗽，感冒嗓子疼，它疼几天，它慢慢的就会好。你看我的阳台从这里到这里，看到没有？大概就是这么长，大概1米多。这个衣服，自己的衣服还是差不多的，就是这么小，没办法。有人问没空调，哪有空调啊？有空调得400多呀，300多块钱根本找不到带空调的房子。咱有也咱也用不起，一个月得300块电费，外边太吵了。粉丝老铁们，你们听到声音了没有？不知道在弄啥，太干了，还是咳嗽，咳嗽没什么好的，没办法。头发又长长了，在镜子看一下，长这么长了，看一下粉丝老铁们，看一下是不是头发长长了又。气质这块必须拿捏的死死的，是不是粉丝们？这有个镜子，这里还蛮好的，胡子也长长了，给你们看一下，胡子也长长了，又得理了，这1、2天又得理了，长长了不好弄了都。不知道楼下在搞啥，叽里呱张的，好想睡觉啊！粉丝们，咋这么困？感冒了，想睡觉，你们有没有这种感觉？反正我是有，拿着手机很累的。把这个门关一下，要不关一下，关上门，钱掉了，关上门，这样是不是好了很多？粉老铁们，听不到要不？听不到就好。吵了外边，我先把门关上，关门。又是狗叫又是啥的，咣张叽里咣张的，先躺着呢。我再把镜头转过来录好不好？好困，感冒没好，咳嗽一咳嗽，肚子有点不舒服，这个是正常的，因为基本上每个人咳嗽他都是有的。有人说这么几天了还不好，还不去干日结。给大家说，河南老铁这2天也没干成日结。有人说你咋不去人家蹭饭？不去，人家也挂逼了。人家河南老铁现在也没什么钱，他如果有钱的话去蹭一顿还行。好贵，每个人都不容易。有人说粉丝大哥你咋不拍？哎，我说了我感冒，我怕把感冒传染给人家，你就先不拍了。感冒如果好一点，不知道有没有好一点，你们听着我的嗓子还哑不哑？如果不哑，我告诉我，感冒非常难受，都几天了还不好，好困，眼睛能睁不开。有人说小天骄说我了，说我就说我呗，没啥。有人说大辉说我了，说我懒，他自己啥样还好意思说我？我不说他，咱有格局一点好不好？我很多人支持我说小天桥，我再说一期，没人支持我，我就不说，好不好？真的，太困了。哎呀，说实话，拍视频拍下去很难的，太难了，眼睛流泪，我想睡，感冒咋这么困？白天晚上睡不醒一样的，可能以前缺的觉要补回来才能好。熬夜拍视频很伤脑筋的，粉丝们。有些人拍个视频不是很简单，你看着容易，做起来很难了。太难了，我都想哭了，老天爷。
男子汉大丈夫，这点困难不算啥，是不是？有些人说我丢人，丢人是很正常的。有些人，好多人死要面子活受罪的，面子一分钱都不值得。你有钱，别人才会给你面子；你没钱，别人哪会给你面子？越是有钱人，他越能放下来面子赚钱的；越是穷人也要面子。我说的是一点没错的，人家都说了，也是验证的。像做生意，如果放不下来面子，高高在上，你哪能谈得成？是不是？不管干啥，面子首先得放下来。别人，你还不是放下来？在厂里上班，你还不是把面子放下来了？有的小组长都屌得很，说实话，那的勾心斗角也很厉害的。有的人，你为了这厂好不好，你怎么还在厂里干？厂里就是一顿操作猛如虎，一看工资3500，有的还2500嘞，非常的低嘞，太难了。山东老哥扛不住了，有点想哭了，又来咳嗽了。一阵阵的咳嗽身体可难受了，咳嗽没这么容易好，所以再拿药又没实力了，再拿点治咳嗽的药。粉丝老铁们，我现在问一下大家，嗓子还哑不哑？我自己听着还是有点哑的，你们大家帮我听一下好吧？我谢谢大家了，希望大家也把我的视频看完好不好？陈道老哥，谢谢大家一路以来陪伴。哎呀，好困，坐着都要睡着，别人躺着的，真的太难了，真的是扛不住。说着说着又想哭了。成年人的世界是没有容易二字的。